提起到根本上是自尊文殊师利，一生妙吉祥菩萨，开启众生智慧。对大众都恭恭敬敬，你就不会高高在上。然后人家说什么，你不要去跟人家反驳，人家说是你就说是，这叫平常心。平常心啊，讲平常心，平常心，真的要做到平常心的人还没有几个。真正菩萨都知道平常心3个字，真的事情的时候，什么叫平常心都不晓得。然后问他是什么平常心，他就晓得了，对，又晓得，又可以讲的一大堆。他真的，他看他表现啊，没有都不会觉得他平常心。人家说是了，那就说不是；人家说不是了，那就说是。然后要凸显出他的自己一个特点出来。那平常心的话，就是低调，保持低调，低调就是力量。然后众生在沉沦、在痛苦的时候呢，才会点他一下。我不会跟他做无意义的辩论，无意义的口头上辩论。你辩到说你辩赢了，人家对你是口服心不服啊，对吗？等一下就反目成仇，意见不同，反目成仇。譬如说一个蓝一个绿，开玩笑，而且都是为了谋取国家福利呀。哇，都是很好的，蓝蓝绿绿都很好，然后各有不同的方向，每个方向都可以谋取国家的福利，见仁见智。所以修心，修到最后呢，就是越来越谦卑，服务大众。为大众谋取福利，这是修心的第一项，这样心就不会偏颇。就是修到成见很深，高高在上，然后自认清高。人家说东，他说西；人家说西，他说东。这个就是走偏了，修行已经走偏了，修偏了，天变成魔了。这个修心对他来讲，已经不是一个帮助，但修到变成一个成见很深的人。要修习还是修到心无挂碍，而不是成见很深。心无挂碍，所以你就说是，那就是，只要不要影响到大众长远的利益，那都一切都 OK。那第二，乐莫求苦，乐莫求苦啊。另外一个就是自己的快乐，不要建筑在人家的痛苦上面。要乐莫求苦，自己旁边的亲戚朋友。如果死亡的时候，有的人会沾沾自喜，开心什么呢？他死了以后他的财物就是我的了，又少一个人分钱了，把他开心起来，就是快乐建立在人家痛苦上面。看到人家倒霉的时候，好开心。我们人习惯看到旁边的人倒霉的时候，就自己就有点开心的感觉。第二段里面只有一个人受益，都没有拿到的时候，旁边人就会不
是很开心。有3个好朋友啊，听说有3个好朋友，然后他们3个好同学，然后他们去看成绩放榜了，他们去看那个成绩单，然后看到榜上是2个好朋友看到说他们没有上榜，成绩不及格，然后找来找去找不到另外一个好朋友的一个好同学的他的名字，找就找不到，他们觉得说成绩不及格已经很沮丧了，有点不是很快乐，我找了半天，终于找到在哪里呢？在那个第1名的上面，3个好朋友里面其中一个他考第1名，在榜上面第1名，看了整个脸都垮下来了，本来是不开心，变得更加沮丧了，垂头丧气。这就是我们一般人的心态。如果他考最后一名的话，他们也许还会去安慰他，对吧？安慰当中，但是心中还蛮开心的，就会觉得有点开心的感觉。哎呀，还有个比我更糟糕的，就像没想到这个是考第1名，就开心不起来，本来不开心的，变得更加沮丧，饭都吃不下去了。那也安呢？然后乐莫求苦。我在商业竞争上面听到竞争的对象或者同事平常跟那个同事相处的不好，有一天听到那个同事出事情了，好开心，多吃1碗饭，多吃好几碗饭，跟大家请客什么的。然后人家问说你怎么那么开心？他说没有，我今天不晓得为什么心情很好这样子。要乐莫求苦，所以自己在修心的时候，要注意一下，这个时候就天变成魔了。然后我们修心的时候，主要是修菩提心，那菩提心以慈悲为根本。那什么叫慈呢？愿救众生具足乐即乐因。那什么叫悲呢？大悲心呢？愿救众生离苦即苦因。叫悲。当你旁边的人快乐，得到快乐的时候，他快乐的时候你开心不起来，表示说你的菩提心，你没有菩提心。也闷闷不乐，也是因为人家拿到好处，你没有拿到好处，这时候就表示你没有菩提心，菩提心不够。菩提心变成一个口头上，而没有去实修。所以看看自己有没有菩提心，你看看人家受苦的时候，你会不会开心？人家快乐的时候，你会不会开心？先天下之忧而忧，后天下之乐而乐。独乐乐不如众乐乐。看到人家在边为非作歹的时候，很开心的为非作歹的时候，就是怜悯他们，不是厌恶他们，不是讨厌他们，不是痛恨他们，是可怜他们。现在为非作歹，然后造下无边的恶业，很快的就会业报现前，报应很快就来了，可怜。然后为非作歹的时候，很多人受害，很可怜。这就全部那个加害的人跟受害的人都很可怜。这要先天下之忧而忧，人家为非作歹的很开心，在他还没受苦之前，你已经为他担心了，可怜他将来的报应，现前的时候不知道怎么办。这时候呢，这个就是先天下之忧而忧。
然后帮助众生行善、成家立业、谋取社会福利，要获天下之乐而乐。谋取社会福利的时候很辛苦的奔波，虽然没有看到什么很快乐的东西，他的心很扎实，到最后大家都得到好处，这就获天下之乐而乐。所以常常观察自己的心，起烦恼或者闷闷不乐，看看是什么原因。是人家快乐了，所以你不快乐吗？如果是这样子的话，表示你没有菩提心。如果是人家不快乐了，你快乐了，那也表示你没有菩提心。天变成魔了，那你还自认为是一个修心的一个瑜伽行者。很多人懂了修心的道理以后，然后觉得自己有在修心，因为我懂了道理嘛，我应该有在修心的感觉，就觉得很了不起的感觉，那就开始走偏了。所以刚刚观察自心，修行的时候常常观察自心，每日三省吾身，是吧？常常内观，然后观察自己的心，然后是不是心无挂碍？人家快乐不快乐，你都起烦恼；人家快乐，你不快乐；人家不快乐，你快乐，这个都没有菩提心。那还有另外一个方法，可以让你保持着菩提心，就是你不要着相。刚才是从感情上来讲，从感情上，然后你的情绪上，感情胜过了理智，所以人家不开心你开心，人家开心的时候你也不开心，这是情绪上的管理。感情上，让你走偏了，让你失去菩提心了，然后这个情绪上很难，感情上的管理包含要很高的 EQ， 没有那么简单。那怎么办呢？那这还有一种方法，从理智上保持你应该要有的菩提心。你的情绪上真的是很挣扎，你知道你快没有菩提心了，很挣扎，是要跟自己搏斗，这叫心魔，跟心魔搏斗。所以修行的人闭关修行，然后到一个阶段，然后就会出去跟大众相处在一起，然后跟形形色色的人接触的时候，然后就观察自己的心，也要保持这个平衡点，去接受心境上的历练磨练，然后心境上的历练越多，然后以后突破就比较快。突破的时候那叫顿悟。那心上历练，就像我讲的，心魔跟自己的心魔在边挣扎着搏斗，他很不开心，我好开心，这时候这个叫心魔来了，要跟这心魔搏斗。然后情绪上没办法管理的时候，感情上真是充满了喜悦的感觉，好像中了那个第一乐透感觉，他很不开心，我很开心。但是你不能叫我不开心他不开我没办法不开心这时候怎么办？你已经没有菩提心了，已经走偏了，天变成魔了。那总要有个方法来保持住你原本的修心，原本的菩提心。为什么你全身充满了喜悦呢？因为这个时候你着相了，所以充满喜悦当中有两种方法。一个方法就是像我是女士的，你看人家不开心，我应该是很不开心的，但是没想到我全身充满喜悦的感觉。像我这样无明的人很多，希望这些众生的无明，这样的无明全部都给我，
我一个人因为这样的原因下地狱就好了，不要有任何人下地狱。就是做一个深呼吸，然后把一切众生这种无明化成一道黑光，黑色的光，然后吸到肚子里面来。然后想众生因为你的承担，所以全部都清净了，然后把自己承担的这种心量所得到功德，全部都化成金黄色的光，然后回给一切众生，一样充满了喜悦。但是呢，做个深呼吸，把众生的黑光都吸到肚子里面来。哇，鱼吃，你看人家不开心，我居然全身充满喜悦。所以这时候呢，深深吸一口气，把众生这种无明都吸到肚子里面来。像我这样很愚痴的人还有很多，把众生这些从愚痴吸到自己肚子里面来。不要任何众像我这么愚痴，应该起大慈大悲的心，而不是全身充满了喜悦，对吧？一个修行的人看到人家倒霉的时候，全身充满喜悦，就很不可思议了啊，对吧？以此功德愿众生，圆满不为恶之良，福德智慧所生起，各种微妙愿获得，长寿百岁得见百尊佛，长寿无病安乐皆圆满，无上大圣决定出离中，愿子祥瑞令尽皆吉祥，一起到根本上师，深妙吉祥菩萨，一家子文殊海会，真的深妙吉祥。